什么鬼？ 这里能通往地下，对吧？找到了，从这里逃出去。博拉纳警长，马文，该走了。喂，马文，我们必须立刻送你去医院。不用了，你快逃吧。别这样，我带你走。快走！ 听我说，我们还有机会一起逃离，只要你……已经来不及了。我试过了，李阳，但是无可奈何。我们不能让这东西扩散，现在全靠你了。快走吧。 我明白了。
会让你失望，马文。